废土惊变。这片天地名为玄黄大世界，曾经灵气氤氲，仙门林立，万族朝拜。可如今一切都变了，天穹之上裂开一道无法愈合的漆黑缝隙，如同大地被剖开的伤口，从中倾泻而下的不是甘霖，而是腐蚀万物的黑雨。仙山崩塌，灵脉枯竭，曾经高高在上的仙人们，此刻如同丧家之犬般在废墟中哀嚎。而这一切的源头，指向一个被所有正道唾弃的名字——万妖屠戮。传闻那是一部由远古妖帝以精血书写的禁忌之书，记载着颠覆仙道的终极秘密。谁得到它，谁就能掌控万妖之力，凌驾于9天之上。可当这本书真正现世时，带来的不是荣耀，而是灭世的天罚。仙道联盟倾尽全力围剿持有者，那个叫林峰的年轻人。那一战打得山河破碎，日月无光，林峰被万箭穿心，坠入深渊，万妖屠戮也随之消失不见。10年过去，世人皆以为那段历史已被埋葬。可就在这荒凉的废土之上，一个衣衫褴褛的牧羊少年，正赶着几头瘦骨嶙峋的黑羊，走向一座废弃的古庙。少年名叫石岩，自幼在这片废墟中长大，无父无母，靠着捡拾废铜烂铁为生。他生得一副憨厚模样，眼神却透着与年龄不符的深邃。谁也不知道，他捡到的那块锈迹斑斑的铁片，正是当年万妖屠戮碎裂后的一角残叶。连日暴雨冲刷，古庙地基塌陷，露出一个幽深的洞口。石岩好奇心起，仗着胆子爬了下去。洞内漆黑如墨，空气中弥漫着腐朽与血腥的混合气味。他摸索着前行，脚下忽然踩到一块硬物，弯腰拾起，是一块巴掌大的铁片，上面刻着扭曲的纹路，像是某种古老的文字。就在他指尖触碰到铁片纹路的瞬间，一股狂暴的意志如洪水般冲入他的脑海。那是妖帝的残魂，被封印在残叶中，等待了10万年。他发出贪婪而狰狞的咆哮，试图吞噬这个孱弱人类的灵魂。石岩只觉头痛欲裂，眼前闪过无数血腥画面，万妖奔腾，鲜血染天。他咬紧牙关，拼死抵抗，可那残魂太过强大，他的意识正在被一点点蚕食。就在他即将彻底沉沦之际，怀中那块从小佩戴的破旧玉佩突然碎裂，一缕温润的白光护住他的心脉，将那妖帝残魂硬生生逼退。妖帝残魂发出不甘的怒吼，却只能重新缩回铁片之中。石岩大口喘着粗气，浑身被冷汗浸透。他看着手中这块铁片，心中涌起一股莫名的悸动。他知道自己捡到了一个天大的麻烦，也捡到了一个天大的机缘。那玉佩是师父临终前留给他的，说是在生死关头能保他一命。如今玉佩已碎，而他的命运也因这块铁片彻底改变。铁片上的纹路开始微微发光，一道苍老而虚弱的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：小子，你我有缘，老夫传你万妖吞天诀，助你在这乱世中活下去。但你要记住，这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，你得了老夫的传承，就要替老夫办一件事。石岩警惕地问：什么事？那声音沉默片刻，带着刻骨的恨意，杀上仙道联盟，把那些伪君子的脑袋一个个拧下来。石岩没有立刻答应，他只是将铁片贴身收好，爬出洞口，看着天边那道狰狞的裂缝。他知道，从这一刻起，他再也不是那个捡破烂的牧羊少年了。这玄黄大世界要变天了。初露锋芒，石岩得到万妖屠戮残叶传承后，并未急着修炼。他深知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的道理，在实力不足之前，暴露底牌就是找死。他依旧每天赶着黑羊在废墟中游荡，暗中却按照妖帝残魂传授的万妖吞天诀，吸纳天地间稀薄的灵气。这功法霸道至极，竟能强行掠夺周围一切能量，哪怕是被污染的魔气，也能被炼化为己用。半月之后，石岩体内经脉被强行拓宽了数倍，力量暴涨。他试着挥出一拳，拳风呼啸，竟将一块磨盘大的石头轰得粉碎。妖帝残魂冷笑：这才哪到哪，你连入门都算不上。石岩不以为意，
他更在意的是如何在这乱世中活下去。附近的废土城由一伙流匪占据，为首的是一个叫黑虎的壮汉，修炼的是刚猛的外门功夫，手下有100余号人，欺男霸女，无恶不作。这一日，黑虎带着几个手下路过食盐的破屋，看见那几头黑羊膘肥体壮，眼中露出贪婪之色。他二话不说就要抢。食盐拦住他，语气平静：“这羊是我吃饭的家伙，你不能拿走。”黑虎哈哈大笑：“一个小乞丐也敢拦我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”他抬手一巴掌扇向食盐，却被食盐轻描淡写地抓住手腕。黑虎一愣，随即暴怒，另一只手握拳砸向食盐面门。食盐眼神一冷，体内劲力运转，猛地一推，黑虎那壮硕的身躯竟被推出数丈远，重重摔在地上，口中喷出一口鲜血。他惊恐地看着食盐，这小子不对劲。手下们一拥而上，食盐却如虎入羊群，拳拳到肉，每一下都精准地击中要害。片刻之间，10余个流匪全被放倒，哀嚎遍地。黑虎挣扎着爬起来，从怀中掏出一把淬毒的匕首，狠狠刺向食盐后心。食盐早已察觉，侧身避开，一脚踢断黑虎的腿骨。他居高临下地看着这个曾经不可一世的恶霸，冷冷道：“带着你的人滚出废土城，再让我看见你们作恶，杀无赦！”黑虎吓得魂飞魄散，连滚带爬地带着手下逃走了。食盐看着他们远去的背影，心中却没有丝毫喜悦。他知道这只是个开始。废土城虽然偏僻，但消息总会传出去。一个少年突然拥有如此实力，必然会引来有心人的注意。果然，3日后，一队身着黑衣的修士出现在废土城，为首的是一个面容阴鸷的中年人，胸口绣着一只血色乌鸦，那是仙道联盟外门弟子的标志。他目光如鹰隼般扫视着城中众人，最终定格在食盐身上。“小子，听说你打跑了黑虎，身手不错，跟我走一趟吧。”食盐心中警铃大作，面上却不动声色。“去哪？”中年人咧嘴一笑，露出森白的牙齿：“去了你就知道了。”食盐没有反抗，他知道现在反抗只会死得更快。他跟着那群黑衣人来到城外一座荒废的矿洞，里面竟别有洞天，是一个临时搭建的审讯室。墙壁上挂着各种刑具，血迹斑斑。中年人坐在一张石椅上，慢条斯理地问：“你身上是不是有一块刻着奇怪纹路的铁片？”食盐心中咯噔一下，脸上却露出茫然之色：“什么铁片？我捡到过不少废铁，都拿去换吃的了。”中年人盯着他看了许久，忽然大笑：“小子，你倒是会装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有的是办法让你说实话。”他挥了挥手，2个手下立刻上前，将食盐按在刑架上。就在铁链即将锁住他的瞬间，食盐猛地发力，挣断绳索，一拳轰向中年人的面门。这一拳蕴含了他全部的力量，带着破空之声。中年人脸色大变，仓促间抬手格挡，却被震得手臂发麻，连连后退。“你果然有问题！”中年人眼中杀机毕露，从怀中掏出一枚黑色令牌，口中念念有词。令牌上涌出一股黑烟，凝成一只狰狞的鬼手，抓向食盐。食盐只觉一股阴寒之力扑面而来，浑身血液都像是要冻结。他心中一动，催动万妖吞天诀，体内涌出一股狂暴的吞噬之力，竟将那鬼手生生吞入体内，化为己用。中年人面色惨白，喷出一口鲜血，惊恐地看着食盐：“你修炼的是什么邪功？”食盐没有回答，他一步上前，掐住中年人的脖子，冷冷道：“告诉我，是谁派你来的？”中年人眼中满是恐惧：“是乌鸦大人。他说废土城有万妖屠戮的气息，让我们来查探。”食盐手指收紧：“乌鸦是谁？”中年人艰难地说：“乌鸦是仙道联盟的执事，专门负责追查万妖屠戮的下落。他就在100里外的黑风寨。”食盐得到想要的答案，手一用力，结果了中年人的性命。他扫了一眼那些吓得瑟瑟发抖的黑衣人，冷声道：“回去告诉你们那个乌鸦大人，废土城不是他该来的地方。”黑衣人如蒙大赦，连滚带爬地逃走了。
石岩看着他们远去的背影，眼中闪过一丝寒芒。他知道，真正的风暴才刚刚开始。黑风寨夜袭，夜色如墨，黑风寨内灯火通明。乌鸦坐在议事厅的主位上，听着手下汇报废土城的变故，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来。他没想到，一个捡破烂的少年竟能杀死他精心培养的外门弟子。更让他心惊的是，那少年身上疑似有万妖屠戮的气息。万妖屠戮，那可是仙道联盟高层悬赏天价也要得到的至宝。如果他能得到，别说执事之位，就算是长老之位也指日可待。他召集寨中所有精锐，足足50名修士，全副武装，准备连夜突袭废土城。他冷冷道：“那小子再厉害，也只是一个人，我们人多势众，堆也能堆死他。记住，抓活的，我要从他嘴里撬出万妖屠戮的下落。”众人轰然应诺，杀气腾腾地出了寨门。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石岩早已潜伏在黑风寨外的暗处，将这一切尽收眼底。石岩没有选择正面硬拼，他深知自己虽然实力暴涨，但面对50名修士的围攻，依然凶多吉少。他选择了一个更聪明的办法，逐个击破。趁着乌鸦带着主力离开，寨中空虚，他悄无声息地潜入寨内。守夜的2个修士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他拧断了脖子。他换上黑衣人的装束，混入寨中，一路摸向乌鸦的密室。密室中，石岩找到了乌鸦的私藏，几本功法秘籍，一堆灵石，还有一封密信。他展开密信，眉头紧锁。信中写道：“乌鸦，万妖屠戮残业已现世，务必在3月内取得，届时仙道联盟将有大动作。”落款是一个血色的乌鸦印记。石岩心中冷笑，原来这乌鸦背后还有人。他将密信收好，正要离开，却听到外面传来嘈杂的脚步声。乌鸦竟然半路折返，带着大队人马堵住了寨门。乌鸦站在火光中，目光阴冷地盯着石岩：“小子，我料到你会来，所以故意设下这个局。现在你插翅难逃，乖乖交出万妖屠戮，我可以留你全尸。”石岩看着周围密密麻麻的修士，非但没有惊慌，反而露出一丝诡异的笑容。他缓缓抬起手，掌心凝聚出一团黑红色的漩涡，那是万妖吞天诀的吞噬之力。既然你们想死，那我就成全你们。他猛地将漩涡抛出，那漩涡在半空中炸开，化作无数细小的黑蛇，钻入那些修士的体内。黑蛇疯狂吞噬他们的血肉与灵力，那些修士发出凄厉的惨叫，身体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干瘪下去。乌鸦惊骇欲绝，他从未见过如此邪门的功法。他转身想逃，却被石岩一把抓住后颈，狠狠灌在地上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乌鸦颤抖着问。石岩俯视着他，眼神冰冷，一个替天行道的人。他手掌按在乌鸦头顶，强行读取他的记忆。从乌鸦的记忆中，他得知了一个惊人的秘密。仙道联盟之所以追杀万妖屠戮的持有者，是因为他们要集齐所有残业，打开远古妖帝的陵墓，取出里面的万妖之心。那颗心脏蕴含着足以颠覆整个玄黄大世界的力量。而乌鸦的上线是仙道联盟的长老之一，人称血手人屠的赵无极。赵无极是当年围杀林峰的主力之一，也是导致万妖屠戮碎裂的罪魁祸首。石岩眼中杀意更浓，他记下了这个名字。他松开乌鸦，一脚踩碎他的丹田，废了他的修为。乌鸦瘫在地上，如同死狗一般。石岩转身离去，留下一句话，告诉赵无极：万妖屠戮的债，我会一笔一笔讨回来。他走出黑风寨，夜风烈烈，吹动他的衣袍。他抬头看着天边那道狰狞的裂缝，心中涌起一股前所未有的豪情。这乱世终究要靠拳头来说话，而他的拳头才刚刚开始磨砺。荒城血战，石岩在黑风寨一战成名，废土城周围的大小势力都知道了他的名字。有人敬畏他，有人觊觎他，但更多的人在观望。他们想知道这个横空出世的少年究竟能在这乱世中走多远。石岩没有理会外界的纷扰，他闭关3日，将吞噬的灵力彻底炼化，修为再上一层楼。
妖帝残魂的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：不错，你进步很快，但还不够。赵无极那老狗的实力远在你之上，你还需要更强的力量。食言问：怎么变强？妖帝残魂嘿嘿一笑：万妖吞天诀最霸道之处，在于可以吞噬其他妖物的本源之力。这荒城之中有一头千年蛇妖盘踞在城北的沼泽中，你若能吞了它的妖丹，实力至少能翻1倍。食言眼中金光一闪：好，那就去会会他。他连夜赶到城北沼泽，那里瘴气弥漫，毒虫遍地，常人根本无法靠近。食言催动万妖吞天诀，周身形成一个吞噬漩涡，将周围的瘴气尽数吸入体内，反而化为己用。他一步步深入沼泽深处，忽然听到一声嘶吼，一条水桶粗的巨蛇从泥潭中窜出，张开血盆大口咬向他。那巨蛇浑身漆黑，鳞片闪着幽光，双目赤红如血，正是那千年蛇妖。食言不闪不避，一拳轰向蛇头，拳锋与蛇鳞碰撞，发出金铁交鸣之声。巨蛇被震得倒退数丈，却更加凶悍，尾巴横扫，带着破空之声抽向食言。食言侧身避开，顺势抓住蛇尾，猛地发力，竟将那庞然大物整个抡了起来，狠狠砸在地上。巨蛇吃痛，发出凄厉的嘶鸣，口中喷出一团毒液。食言早有防备，吞噬漩涡运转，将那毒液尽数吞没。一人一蛇在沼泽中激战数百回合，打得泥浆飞溅，草木尽毁。食言渐渐摸清了巨蛇的弱点，它的腹部有一片鳞甲，颜色较浅，是防御最薄弱的地方。他故意卖个破绽，引诱巨蛇扑击，在他露出腹部的瞬间，一拳轰出，拳劲穿透鳞甲，直捣妖丹。巨蛇发出一声震天动地的哀嚎，庞大的身躯轰然倒地，抽搐了几下便没了声息。食言剖开蛇腹，取出一枚拳头大的黑色妖丹，上面流转着诡异的纹路。他盘膝坐下，运转万妖吞天诀，将妖丹内的精华一点点剥离，吞入体内。一股狂暴的力量在他经脉中横冲直撞，他咬紧牙关，以吞噬之力强行镇压炼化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猛地睁开双眼，眸中闪过一道暗金色的光芒。他的修为再次暴涨，周身气息如渊似海。妖帝残魂满意的笑了：不错，你已经有资格去挑战赵无极那老狗了。不过别急，那老狗身边高手如云，你还需要更多的准备。食言站起身，拍了拍身上的污泥，目光望向远方。他忽然感应到一股熟悉的气息正在靠近，那是万妖屠戮另一块残叶的气息。他心中一动，难道这荒城之中还有别的残叶？他循着气息追去，在一座破败的祠堂中发现了一个浑身是血的女子。那女子身着白衣，面容清丽，却已是奄奄一息。她怀中紧紧抱着一块铁片，正是万妖屠戮的残叶。食言上前查看，那女子勉强睁开眼，看到食言，眼中闪过一丝警惕与哀求：你是谁？食言蹲下身，语气平静：我是来救你的人。他伸出手按在女子伤口上，吞噬之力缓缓涌入，将侵入她体内的毒素吸出。女子松了口气，虚弱地说：多谢救命之恩。我叫苏婉，是仙道联盟的叛徒。食言挑眉：仙道联盟的叛徒？苏婉苦笑：我发现了赵无极的秘密，他要杀我灭口。这块残叶是我从赵无极的密室里偷出来的。食言眼中寒光一闪，赵无极又是他。他扶起苏婉，沉声道：你安心养伤，赵无极的命我来取。联盟内幕。苏婉的伤势在食言的帮助下逐渐好转。他告诉食言，赵无极是仙道联盟中势力极大的长老，表面上道貌岸然，背地里却勾结邪魔外道，私吞联盟资源。他一直在暗中收集万妖屠戮的残叶，目的是为了开启妖帝陵墓，夺取万妖之心。一旦他成功，整个玄黄大世界都会沦为他的傀儡。食言问：你为什么要偷残叶？苏婉眼中闪过一丝痛苦：我的师父就是当年追随林峰的修士之一。林峰死后，师父被赵无极陷害，含冤而死。我要为师父报仇，所以潜入联盟内部寻找赵无极的罪证。
石岩沉默片刻，沉声道：“我帮你。”苏婉一愣：“你为什么要帮我？”石岩看着他：“因为我也要找赵无极报仇。他毁了我的家乡，杀了我唯一的亲人。”两人一拍即合，决定联手对付赵无极。苏婉提供了赵无极的详细信息，他麾下有4大护法，个个都是顶尖高手，其中最强的是一个叫铁面的人，修炼的是金钟罩铁布衫，刀枪不入。石岩记在心里，问赵无极本人实力如何。苏婉神色凝重，深不可测。据说他已经触摸到了那个境界的门槛，一旦突破，整个联盟都无人能制衡他。石岩冷笑，再强的人也有弱点。他低头看着手中的残叶，加上苏婉带来的这块，他已经集齐了3块。妖帝残魂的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，3块残叶可以开启一个封印之地，那里藏着妖帝的一件宝物，或许能助你对抗赵无极。石岩问：什么宝物？妖帝残魂嘿嘿一笑：妖帝战甲，穿上它，你的防御力将提升10倍。石岩心动，问清封印之地的位置，决定立刻动身。苏婉执意要同行，他说：多一个人多一分力量，而且我对赵无极的手段很了解，能帮你避开他的耳目。石岩没有拒绝。两人连夜出发，穿越荒无人烟的戈壁，进入一座被黑雾笼罩的古老山脉。山脉深处有一座废弃的祭坛，正是封印之地的入口。他们刚靠近祭坛，便遭到一群黑影的袭击。那些黑影形如鬼魅，手持利刃，无声无息地扑来。石岩催动吞噬漩涡，将那些黑影吸入体内，却发现他们竟是纯粹的怨灵，根本无法炼化。妖帝残魂提醒道：这些是祭坛的守护灵，用吞噬之力对付他们，反而会让他们更强。用你的拳，纯粹的力量轰碎他们。石岩收敛吞噬之力，改为纯粹的肉身搏杀。他每一拳都带着狂暴的气劲，将那些怨灵轰得魂飞魄散。苏婉在一旁协助，他施展出一种银色的法术，将怨灵定住，让石岩从容击杀。两人配合默契，很快便将守护灵清理干净。祭坛中央的石台上，静静躺着一副漆黑如墨的铠甲，上面刻满了古老的纹路，散发着幽冷的光芒。石岩走上前，伸手触碰铠甲，一股冰冷刺骨的寒意瞬间侵入他的骨髓，他浑身一颤，却咬牙坚持。那铠甲仿佛有生命一般，自动分解，覆盖在他的身上。他感到一股磅礴的力量涌入四肢百骸，仿佛一拳就能轰碎山岳。妖帝残魂满意地说：不错，你已获得妖帝战甲的认可，现在你有资格去找赵无极算账了。仙门陷阱。石岩与苏婉离开封印之地，准备返回废土城整顿。然而他们刚走出山脉，便被一群身着金甲的修士拦住了去路。为首的是一个面容冷峻的中年人，胸口绣着一柄金色长剑，那是仙道联盟核心弟子的标志。他目光如电，盯着石岩身上的妖帝战甲，沉声道：交出万妖屠戮残叶和妖帝战甲，饶你不死。石岩冷笑：赵无极派来的走狗倒是来得挺快。中年人眉头一皱：放肆，赵长老的名讳也是你能直呼的。他挥了挥手，身后的金甲修士立刻结成战阵，将石岩和苏婉团团围住。石岩冷哼一声，催动妖帝战甲，周身爆发出恐怖的气场，将那些金甲修士震得连连后退。中年人面色一变，亲自出手，一剑刺向石岩咽喉。石岩不闪不避，一拳轰向剑锋，拳剑相交，爆发出震耳欲聋的轰鸣。中年人只觉一股排山倒海般的力量涌来，虎口崩裂，长剑脱手飞出。他惊骇地看着石岩：你的实力怎么可能提升这么快？石岩踏步上前，又是一拳轰出。中年人仓促间以双臂格挡，却被直接轰飞出去，撞碎了一座小山丘。其他金甲修士见势不妙，纷纷逃窜。石岩没有追杀，他抓住中年人的衣领，冷冷道：赵无极设了什么陷阱等着我？中年人面色惨白，颤声道：赵长老，他在青云城设了天罗地网，就等你自投罗网。石岩眼中寒光一闪：青云城，好，
那我便去闯一闯。他废了中年人的修为，放他离开。苏婉拉住他，神色凝重：青云城是赵无极的地盘，城内布满了他的眼线和机关，你去了等于送死。石岩看着他，语气平静：我知道，但我若不去，他还会继续派人来追杀我们。与其被动挨打，不如主动出击。苏婉沉默片刻，最终点了点头：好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我有办法混进青云城，避开赵无极的眼线。两人乔装打扮，混入青云城。城中果然戒备森严，到处都是巡逻的修士。苏婉带着石岩七拐八绕，来到一间不起眼的杂货铺。铺主是一个佝偻的老者，看到苏婉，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：婉儿，你怎么回来了？苏婉低声道：陈伯，我需要你帮我一个忙。老者叹了口气：你师父的事，我无能为力。苏婉摇头：我不是要你帮我报仇，我是要你帮我送一封信。他将一封写好的信递给老者，老者接过，郑重地收好。苏婉转向石岩：这封信会送到联盟中一个正直的长老手中，他知道赵无极的阴谋后，应该会出手干预。石岩点头：那我们就在赵无极动手之前，先下手为强。他们趁着夜色潜入赵无极的府邸。府邸深处有一座地下密室，正是赵无极存放万妖屠戮残液的地方。石岩悄无声息地解决掉守卫，推开密室大门。密室中灯火通明，赵无极端坐在一张太师椅上，仿佛早已等候多时。他缓缓睁开眼，看着石岩，嘴角露出一丝阴冷的笑容：小子，你终于来了，我等你很久了。血战赵无极。赵无极站起身，一股恐怖的威压铺天盖地般压向石岩。石岩只觉浑身一沉，仿佛有座大山压在肩上，但他咬紧牙关，催动妖帝战甲，硬生生抗住了这股威压。赵无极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：不错，竟能扛住我的威压，看来你确实得到了妖帝的传承。不过你以为凭这点本事就能对付我，太天真了。他抬手一挥，一股血红色的掌印凭空凝聚，带着腥臭之气拍向石岩。石岩一拳轰出，拳掌相交，爆发出剧烈的冲击波。石岩被震退数步，嘴角溢出一丝鲜血。赵无极的实力果然深不可测，这一掌就让他受了轻伤。苏婉在一旁看得心急，他想要上前帮忙，却被赵无极随手一道劲气击飞，撞在墙壁上，昏迷过去。石岩见苏婉受伤，眼中怒火燃烧，他怒吼一声，浑身灵力疯狂运转，妖帝战甲上的纹路亮起暗金色的光芒。他仿佛化身为一头远古凶兽，气势暴涨。赵无极面色微变，却依然冷笑，垂死挣扎。两人在密室中激烈交锋，每一次碰撞都爆发出惊天动地的轰鸣。密室内的墙壁被震得皲裂，碎石纷飞。石岩虽然实力暴涨，但赵无极的战斗经验远胜于他，总是能精准地避开他的杀招，并予以反击。数十回合后，石岩身上已布满伤痕，鲜血染红了战甲。赵无极却依然游刃有余，他讥讽道：小子，你太嫩了，你以为凭一腔热血就能报仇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石岩喘着粗气，眼中却燃烧着不屈的火焰。他忽然想起妖帝残魂说过的一句话：万妖吞天诀最霸道之处在于吞噬一切，包括敌人的攻击。他心中一动，不再闪避赵无极的攻击，反而迎着掌印冲了上去。赵无极一愣，随即冷笑：找死！血色掌印重重轰在石岩胸口，却被他身上的吞噬漩涡尽数吸纳，转化为自己的力量。赵无极面色大变，他感到自己的力量正在被疯狂抽取。他想要收回手掌，却发现被牢牢吸住，动弹不得。石岩怒吼一声，吞噬之力全面爆发，将赵无极体内的灵力疯狂掠夺。赵无极发出凄厉的惨叫，他的身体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枯萎，从一个威严的长老变成一个干瘪的老头。石岩松开手，赵无极瘫倒在地，气息奄奄。他惊恐地看着石岩：你这是什么邪功？石岩俯视着他，冷冷道：这是你欠林峰的，欠那些被你害死的人的。他抬起手，
准备结束赵无极的性命。就在这时，密室的大门突然被轰开，一个威严的声音传来：“住手！”石岩回头，只见一个身着紫金道袍的老者大步走进来，身后跟着一群联盟高手。苏婉说的那位正直的长老终于来了。老者看着地上赵无极的惨状，又看向石岩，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神色：“年轻人，你做得过了。”联盟风云。紫金道袍的老者名叫云中鹤，是仙道联盟的副盟主，也是联盟中少数保持正直的长老。他看着地上奄奄一息的赵无极，沉声道：“赵无极的罪行，联盟已经查实。他勾结邪魔，私吞资源，陷害忠良，罪大恶极。你杀他是为民除害，但你不该动用万妖屠戮的邪功。”石岩冷冷道：“邪功？万妖屠戮是妖帝所创，何来邪正之分？用之善则善，用之恶则恶。”云中鹤沉默片刻：“你说的有理，但万妖屠戮的力量太过危险，一旦失控，将祸及苍生。”石岩直视着他：“那你说该怎么处置我？”云中鹤叹了口气：“我并非要处置你，而是想请你加入联盟，共同守护这片天地。”石岩嗤笑一声：“加入联盟？你们联盟里都是赵无极这种人，我可不想与虎谋皮。”云中鹤摇头：“赵无极只是个例，联盟中大部分人都是心系苍生的正道修士。你若肯加入，我可以保你一个清白身份，让你名正言顺的修炼。”石岩心中一动，他并非不想加入联盟，而是不信任联盟的规矩。但他也清楚，单打独斗在这乱世中寸步难行。他想了想，说：“我可以加入联盟，但我有3个条件。第一，赵无极的残党必须彻底肃清；第二，林峰的冤案必须平反；第三，万妖屠戮的残业由我保管，联盟不得干涉。”云中鹤沉吟片刻：“前2个条件我可以答应，第3个条件我需要请示盟主。”石岩点头：“好，我等你的消息。”云中鹤带着赵无极的尸体离开，留下石岩和苏婉在密室中。苏婉醒来，看到石岩安然无恙，松了口气。他问：“你答应加入联盟了？”石岩点头：“暂时合作而已。我加入联盟是为了更方便地寻找其他残业。”苏婉看着他：“你还是要去找万妖之心？”石岩眼中闪过一丝坚定的光芒：“万妖之心，我一定要得到。”他低头看着手中3块残叶，妖帝残魂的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：“小子，你已经迈出第1步了，但这条路还很长，万妖之心不是那么容易得到的。你需要集齐7块残叶，才能开启妖帝陵墓。”石岩握紧拳头：“7块残叶，我一块块找。”他抬头看向远方，眼中满是战意。残叶争夺。加入联盟后，石岩获得了自由行动的权限。他利用联盟的情报网，打探到剩余4块残叶的下落。其中1块在极北之地的冰原深处，被一头万年冰蟒守护；1块在南海之滨的龙宫之中，是龙王的珍藏；1块在西方大漠的古城遗迹里，被一群盗墓贼据为己有；最后1块则在仙道联盟的宝库深处，是盟主的私藏。石岩决定先从冰原开始。他独自一人前往极北之地，那里寒风刺骨，冰雪覆盖，常人根本无法生存。石岩催动妖帝战甲，抵御严寒，深入冰原深处。他走了3天3夜，终于在一座巨大的冰窟中找到了那头万年冰蟒。冰蟒通体晶莹剔透，如同冰雕玉琢，双目却透着凶残的光芒。石岩没有废话，直接动手。冰蟒吐出一口寒气，将石岩冻成冰雕。但石岩催动吞噬之力，瞬间将寒气吸干，破冰而出。一人一蟒在冰窟中激战，冰雪纷飞，寒流肆虐。石岩凭借妖帝战甲的防御和吞噬之力的霸道，与冰蟒打得难解难分。最终，他抓住冰蟒吐息的间隙，一拳轰碎他的头颅，取出了冰蟒体内的残液。紧接着，他马不停蹄赶往南海龙宫。龙宫守卫森严，但石岩凭借吞噬之力悄无声息地潜入。
他找到龙王的宝库，却发现残叶被封印在一颗巨大的珍珠中。他刚触碰珍珠，便被龙宫的禁制发现，引来无数虾兵蟹将的围攻。石岩一边抵挡，一边强行破除封印，最终在龙王赶到之前夺走残叶，逃出龙宫。西方大漠的古城遗迹倒是简单，那些盗墓贼虽然人多，但实力平平。石岩三拳两脚便解决了他们，轻松拿到残叶。至此，他已经集齐了6块残叶，只差最后1块在盟主手中。石岩回到联盟总部面见盟主。盟主是一个白发苍苍的老者，面容慈祥，眼神却锐利如鹰。他看着石岩，微笑道：“你果然来了。”石岩直截了当地说：“我需要最后1块残叶。”盟主摇头：“我不能给你。”石岩皱眉：“为什么？”盟主叹了口气：“因为一旦集齐7块残叶，妖帝陵墓开启，万妖之心现世，整个玄黄大世界都将陷入浩劫。”石岩沉声道：“万妖之心是妖帝的力量本源，若能得到，或许能修复天穹裂缝，拯救这个世界。”盟主沉默良久，最终说：“你若能证明你有能力驾驭万妖之心，我便将残叶给你。”石岩问：“怎么证明？”盟主说：“去天穹裂缝，那里有妖帝留下的一道考验，你若能通过，便证明你有资格。”石岩毫不犹豫地点头：“好，我去。”妖帝传承。天穹裂缝是玄黄大世界最危险的地方，那里空间破碎，混沌之气肆虐，连盟主都不敢轻易靠近。石岩却义无反顾地踏入裂缝，迎面而来的狂暴混沌之气如同利刃般切割他的身体。妖帝战甲亮起暗金色的光芒，勉强抵御住混沌之气的侵蚀。他一步步深入，在裂缝深处看到了一座悬浮在虚空中的古老宫殿。宫殿大门紧闭，门上刻着4个大字：妖帝传承。石岩伸手推开大门，一股磅礴的威压扑面而来。他看到一个虚影盘坐在宫殿中央，那是一个面容俊美的男子，长发披肩，身着黑金色长袍，正是妖帝的残影。妖帝睁开眼，看着石岩，微笑道：“你终于来了。”石岩躬身行礼，晚辈石岩求取万妖之心。妖帝残影摇头：“万妖之心不是求来的，是靠实力拿来的。”他抬手一挥，石岩眼前景象变幻，出现在一片无尽的战场上。无数妖物向他扑来，他必须杀出一条血路。石岩怒吼一声，催动吞噬之力，与妖物大军激战。他杀红了眼，不知过了多久，终于将最后一只妖物轰碎。眼前景象再次变幻，他回到宫殿中。妖帝残影满意地看着他：“你通过了考验。”他伸出手，掌心凝聚出一颗跳动的暗金色心脏，正是万妖之心。石岩接过万妖之心，一股磅礴的力量涌入体内，他感到自己仿佛与整个天地融为一体。妖帝残影的声音渐渐飘远：“记住，力量越大，责任越大。用这颗心去守护你该守护的东西。”石岩睁开眼，发现自己已回到联盟总部。盟主看着他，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：“你成功了。”石岩点头，他低头看着掌心，万妖之心已融入他的身体，成为他力量的一部分。他抬头看向天穹那道裂缝，心中涌起一股前所未有的使命感。他要修复这道裂缝，让这片天地重归安宁。苏婉走到他身边，轻声问：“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”石岩微微一笑：“先休整一下，然后去把那些想要抢夺万妖之心的人一个个打回去。”他握紧拳头，眼中闪烁着自信的光芒。这片天地的命运从此刻起握在他手中，而他绝不会让任何人失望。